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又到了周五的粉色文学时间 ，Showerhead Lover。先看这个词 ，Showerhead 是什么 ？Shower 就是去淋浴，对不对？加一个 head 是什么呢？就是你的莲蓬头，就这么简单。OK， 所以第一个你可能不认识的是 Showerhead， 想买个新的莲蓬头 ，I need to get a new Showerhead。OK， 那它的水管怎么说？大概就是 hose， 那种软的能够随意变换方向的啊，随意折来折去的，我们大概叫它 hose， 大概不叫它 pipe。pipe 一般是比较固定的水管。OK， 那 pipe 也可以是抽烟斗，也可以是一些乐器，也可以叫 pipe 这样。好，所以 showerhead lover， 所以莲蓬头爱人，什么概念呢、啊？来，你看下面一个小标题 ：Next time you take a shower, just wonder what it would say if it could talk。所以下次洗澡的时候，淋浴的时候。你就好奇想一下，他会说什么话？如果他会讲话的话 ，What it would say if it could talk？ 那这当然都不是事实，他当然不会讲话，所以你也不用猜说他会说什么。所以既然都不是事实，所以这里都用过去式，这其实就是假设语气。So， 那而前面你看他要你做什么事 ？Next time you take a shower， 现在是 ，Just wonder， 你就好奇一下，现在是 ，What it would say。If we could talk, if we could talk， 啊，两个过去式来表达跟事实是不可能啊、就相反的，好、啊，不可能成真的。来往下看下去，一样，我就先把它读完，然后我们再拆解它。Hot water surged through my veins, culminating in a stream of liquid that splashed over her face, between her breasts and over her plum button, bottom. 这个 bottom 一直卡住一下 ，bottom 不是 button, bottom 屁股。Each drop tingled its way down her silky smooth skin, kissing those elegant tattoos before falling from her in despair. Some fortunate droplets caught on fingers that sunk inside her. Unhooking me, she aimed my jets against her tiny nub with a desperate need. Her sudden orgasm left me dangling and splashing at her ankles. When I finally looked down on her,Nothing had prepared me for the smile on her face and those vibrant eyes. Cool. All right. 好，写的真的很美，我必须要说，太美了。来，所以 hot water， 热水 surged through my veins. Surge 这个字，我们一般理解为是突然间的暴涨。OK， 像我们讲打雷的时候，可能你家电压会突然间震一下，甚至把你的电脑震坏都有可能。所以，有一种那一个保护，让你的电流不会有突然间上下的的一种，我们叫它 breaker 吧，应该算是哦，就那个会断掉，其实它就是 circuit breaker， 我把整个字完整写给你看，这个 circuit 就是线路，所以那个线路的断流器哈、哦，是不是叫断流器？好，你再懂我意思啊，像你家的总开关都会有那个东西，就如果说跳电的话，它就会咔跳起来。所以那个就是 circuit breaker， 所以你可以买那个东西来保护你的电脑、哦、所以它有时候你可以叫 surge protector、哦、如果你去找的话，那我就来找一下好了。如果今天找 surge protector 会是什么？这是刚上一集的东西 ，surge protection。Yes，OK，、okay, 像这一种，好、哦、，surge protector，surge protection， 大家懂了。好，所以 surge 这个字 OK， 就突然的暴涨这样子。好，所以热水呢？Surge， 暴涨，透过我的 vein 这个字一般理解为是静脉，蛮常看到这个字的、哦、就静脉这个字，尤其我们会就另外同一时间，顺便补充动脉啊，跟甚至就血管的字，所以 vein 这个字是静脉。那动脉呢就叫做 artery，OK，、okay, 动脉。我讨厌 Microsoft Word 这个功能，就是它自己会往上跳，你看 ，boom 就跳到档案头，我就要白痴了，不管了。所以 vein 是这样 ，artery 是这样。那还有一个词叫 blood vessel， 我们就把它理解为，我把它拉下来这边，就把它理解为血管。一般来说 ，vessel 这个字就舰艇就船舰的那个舰艇的意思。那你知道血管就是载血用的嘛？所以你把它想象成船舰，好像也不为过。所以 blood vessel 血管 ，vein 是静脉，那动脉是 artery， 可以了。心血管有另外一个词 cardiovascular 啊，不小心又补充下去了。OK， 心血管的这样子 ，cardiovascular。All right， 所以热水就是突然间暴涨起来，透过它的静脉，
那你知道莲蓬头有个静脉的感觉，比喻的不错嘛。Culminating 就是累积到一个高峰点的概念，所以 culminate to 一个什么，所以累积到了一个高峰，就成为了一个 stream of liquid， 就是一道水柱。那 liquid 就是液体 ，stream OK。他故意不讲水，他讲 liquid 啊，听起来好像就是有点涩涩的一个 implication 的感觉。好，所以 in a stream of liquid， 那这个 liquid 呢就 splash over 他的脸，所以他故意讲的好像有点在颜色他的概念啊，还不错哈。So in a stream of liquid that splashed over face， splash 就是像我如果今天要去洗个脸，啪啪啪啪这样子拿水扑脸，这就叫 splash。那如果你是一个画家，例如说你是像 Jackson Pollock 那个，我不知道中文他的叫什么，总之 Jackson Pollock 的画作的风格就是直接把那个他的颜料就啪就直接用喷的、用洒的、用干嘛的弄在那一张画布上，然后就可以卖好几百万，神经病。好了 ，Anyway， 我不应该这么说，冒犯人。好，不管 Anyway， 所以这个他这个 stream of liquid that splashed over her face 可以，然后 between her breasts 不止脸。还在他的胸间 ，between her breasts， 以及 over 他的很丰满的屁股。我刚一直讲 bottom 这个字讲错，要讲成 button， 那不对 ，bottom。OK， 好 ，and over her plum bottom 又讲错了 ，bottom 不要讲成 bottom 就错了，短音不对。好，一直卡在这里。Anyway， each drop tingled its way down her silky smooth skin。这个 silky smooth 好常看得到。OK， 所以这个如丝般的。如丝般滑顺的 silky smooth， 拿来形容声音都可以哦。像我们以前很喜欢一个那个黑人的一个合唱团体叫做 Boys to Men， 那我们就会描述他们的声音是 silky smooth 这样子 silky smooth。好，所以如丝般滑顺的 skin 皮肤，所以每一个水滴啊都 tingle its way down。tingle 事实上就是它是有刺的感觉，像我们有时候描述疼痛 ，tingle 这个字就是有刺痛的感觉。那你知道像在那个冲淋浴的时候，的确那个水力水压如果很强的话，打在身上好像真的会有 tingle 的感觉，好，所以 tingling sensation。 所以 each drop tingled its way down her silky smooth skin， 可以，那亲着她的亲着她的刺青，所以水好像会亲吻她的刺青一样， kissing those elegant tattoos。 啊，好了，所以打在身体上，然后过了 tattoo， 在 before falling from her in despairDespair 这个词就绝望，为什么绝望？因为水珠子这样子打脸上，然后滑下来过刺青，当然最后就离开身体，就离，然后就进了那个水那个下水道了嘛。所以水在离开的时候是不是开心的？当然不是，所以他就 falling from her in despair， 所以状态就是啊，离开这个美女的身体了，好可惜啊，拜拜这样子。So 还蛮这个有画面的。So falling from her in despair， 那有些。幸运的水珠子呢，则是竟然遇到他的手指头。So some fortunate droplets， droplet 这个词前面也有哦，前面有 drop 这个字，但也就是一滴一滴。那加一个 let 有什么差别呢？一般我们来说，加一个 let 在结尾的时候，就是说那个东西是小小什么这样子。所以 each drop droplet 小水珠。好 ，caught on fingers， 所以一些幸运的 droplet， 卡在他手上的。那个手呢，还滑进他身体里，那你知道他在干嘛 ？OK， so caught on fingers that sunk inside her。这个 sunk 就是 sink 这个字，沉进去的概念。OK， sink inside her。那接下来他做了一个动作，所以这边有一个分词构句 ，unhooking me。hook 是勾住，所以你知道那个莲蓬头挂在那个上面，然后你把它从那个钩子上拿下来，所以他用的动词就是 unhook。So unhooking me， me 是你知道莲蓬头吗？She aimed my jets against her tiny nub with a desperate need. Aim 是瞄准，他瞄准了我的 jets。他又故意用这一种，一些有趣的双关词。Jet 是喷射的概念，所以有一种引擎叫喷射引擎，就叫做 jet engine。OK， 那印表机有一种叫喷墨式的，就叫 bubble jet。所以 bubble jet 的印表机 ，OK。一直打不出来 ，Bubble Jet Printer， 哦，就喷墨式的印表机。那个，你如果去泡那一种那个有那种按摩浴缸有没有？呀、yeah, ，那个也是 Jet， 它那个喷出来的那个 Bubble 也是 Jet。啊，扯半天，回来这里，所以它瞄准我的 Jets against 就顶着它的 Tiny 的这个 Nub 这个字哈、哦，就是一个小节点，
一个小小的那个什么什么东西的交汇处中心点叫一个 nub， 那你就可以知道是它的那个器官上的那个小豆子这样子。所以他把他的 jet 放在他的 tiny nub 上 ，with desperate need， 他是一个很需求的一个状态下。然后下一句他就女生就高潮了 ，her sudden orgasm left me dangling and splashing at her ankles， 好可爱的画面。他突然间高潮的时候呢，就使我成为一个什么状态，把我留在一个什么状态下 ，left me。那干嘛呢 ？dangle 的意思就是 dangle 挂着。像如果说我今天想要从三楼逃出一个建筑物，那可是一楼的门锁着。假设我是一个被妈妈管着不能出门的小朋友，好了，想出去玩，偷跑出去玩，我就是窗户吊一根绳子下来，就是这个就是 dangle， 所以吊着一个东西挂在那 dangle 这样子 ，OK。所以那你知道那个莲蓬头，他在高潮了，突然间手一放啊来了，然后莲蓬头就挂在那了，这样子 dangle 在那，然后掉到地上。而且呢，所以 left me dangling， 所以挂在那，那挂在那，而且那个莲蓬头还是会继续冲水嘛，所以冲水的时候就只冲到他的脚踝了，因为他挂在那里的时候，呼冲在脚踝上，你看这个画面多清楚啊！所以他突然间高潮了，手放掉了，然后现在他就变 dangle 的状态，然后就那他能够喷射到的地方就只剩他的脚踝，因为就只是那个高度而已了 ，right？So her sudden orgasm left me dangling and splashing at her ankles. 搞定 ，OK. 下一句 ，When I finally looked down on her， 当我最后又往下看她的脸的时候 ，look down on her 的时候，也就是这女生啊、醒过来了，也没昏倒了，对不起，总之就是回到正常了，高潮完了，然后再把她挂回去了 ，hook 她回去，对不对 ？So 当她最后回到看他往下看他的时候的状态的时候 ，When I finally looked down on her, nothing had prepared me for the smile on her face and those vibrant eyes。这写作的功力真的很高。他用了一个很有趣的，我都真的不知道该怎么翻成中文的。Nothing had prepared me for 后面这件事情，就没有任何东西把我准备好来面对现在这个状况。也就是说，他现在看到他的脸的这个状态是他根本没有想象到的，非常惊喜的，非常开心的，而这个东西是他先前没有任何准备的。So nothing had prepared me. So when I finally looked down on her, nothing had prepared me for this. 没有什么替我准备好一个，让我的心情准备好一个状态来面对接下来看到的东西是什么呢？他脸上的微笑。So nothing had prepared me for the smile on her face， 以及那些这个 vibrant 就是很生动的，很有活力的眼睛 ，and those vibrant eyes。结束。好，短短的文章，可是觉得非常有力量在里面。OK， 好，有时候我都觉得我这个解释啊，实在是解释的很过头，但就是有时候会觉得自己在 over explain 很多东西。我看到一只蚊子 ，God damn it！ 好，先不要理它。OK， 所以 anyway， 很快复习一下好了 ，shower head。就刚刚讲的这个莲蓬头，那它后面接的那一根水管，你可以叫它 hose， 不要叫它 pipe， 因为 pipe 是硬的。OK， 水管 surge 是突然间的一个暴涨，所以它刚刚讲的是热水暴涨，然后从它的这个莲蓬头噗喷出来，喷到它脸上。然后我刚刚讲到 surge 也可以是一个 电流突然间增强，所以你需要一个 circuit breaker 来保护你的那个家里面的线路，所以 circuit breaker 就是那个断容器啊，还是叫什么容啊？我真的想不起来，我或许中文再找一下。Vein 是静脉 ，artery 是动脉 ，OK 啊，所以他把他这个热水想成是他的静脉，好、哦，就是他的水管是他的静脉，热水通过他、哦，所以 vein 是静脉 ，artery 是动脉 ，blood vessel 就是血管的总称 ，cardiovascular 心血管的 ，culminate 就是累积到一个高点，所以那个热水呜，然后啪这样子 culminate 出一个，然后 splash 在他脸上啦。然后胸口啦什么，刚刚说一大堆。那他的皮肤是 silky smooth skin， 如丝般的滑顺的皮肤， silky smooth， silk 就丝这样子。drop 是小就水滴，那 droplet 就小水滴，所以加一个 let 变小，就这样。sink 是整个沉下去，也可以是你的那个家里面的那个脸盆啊之类的，也叫 sink。好，像如果一个床很软，那你躺上去，然后整个人沉进床里，也可以用这个 sink 这个字，没问题的。
好，或者你甚至像你啊抓一个手臂啊用力抓 ，your fingernails sink into the skin， 啊 ，sink 这个词可以这样子用都没问题啊。aim 是瞄准，所以这个女生瞄准了她的这个莲蓬头，瞄准到她的这个把她的 jet， 把她的喷射的这个东西，所以 jet 这个字刚刚有看到，就是喷射，喷射引擎，飞机用的 jet engine。啊 ，Bubble Jet Printer 刚刚讲的是喷墨式的那个印表机 ，Jet 没问题，所以把那个 Jet 呢瞄准它的 Nub， 它也躲开了就是女生器官那一个字，那也就不说了，无所谓。那结果女生高潮之后，高潮这个字打一下大概无所谓了 ，Orgasm，OK，、okay, 高潮之后呢，啊，手一放，它就呈现了一个 Dangle 的状态，然后就只能够 Splash 在她的脚踝上了，这样子。这个画面我刚刚讲好久，好，那最后。没有什么东西准备好我来去面对他接下来这一个惊喜的这个画面 ，so nothing had prepared me for 他的微笑以及他的那个 vibrant eyes， 还记得的话 ，all right， 讲到这里大概可以了，我是 Paul， 我们下周见。